我是刘秀，今年43岁。2024年12月5日，作为第4批中国原基里巴斯医疗队队长，我来到了基里巴斯汤格鲁中央医院，开始了为期1年的医疗援助工作。基里巴斯的风光令人陶醉，但在这天堂般的景致背后，却是当地医疗资源极度匮乏的现实。作为全国唯一的综合医院，汤格鲁中央医院的超声科仅有2台便携式设备，却要承担全院的检查任务。潮湿高温中，我们常常应对突如其来的停电和机器的反复故障。5个月来，我完成了1800余例检查，诊断出5例早期肝癌、11例宫外孕和几十例先天性心脏病患者，其中多数病例都是通过细微征象捕捉到的。我深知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。每周3上午，超声科会变成临时课堂，我通过 PPT 演示和实操，手把手带教当地医生。作为队长，我带领队员们走出医院围墙，把医疗服务送到更需要的地方。在主导村庄的义诊中，我们为居民筛查糖尿病和高血压，更与基里巴斯卫生部合作，乘船前往外岛开展8天的巡回医疗。我和我的队员们将继续走进村庄义诊，将医疗服务持续送到基里巴斯人民身边去。